假定我们真的家里面住在墓园旁边，也看得到，好，也看得到，那怎么办哈？大家经常去注意哈，比如说有一排房子都被这个坟墓煞冲到，哎，可能有十家哦，只有一家两家没有事情，啊，最厉害的就是什么呢？你家里面如果有身心障碍的人士的时候哈，什么鬼都不怕，哦，啊，什么鬼都不怕，哎，如果你家里面有一个身心障碍的这个人士的时候，什么鬼都不怕哈，反而鬼会来帮你，啊，因为什么？鬼呢很有社会福利的概念，好，那假设你家已经有残障人士了，我一定优先帮助你，好，一定优先帮助你啊，比我们人更有这种概念哈，所以有时候看一整排，这一整排都是很凶的那种行煞或者是这个哈坟墓煞什么这些冲到，哎，只有一家站得很稳，所以我们中国人以前也有讲，就是说什么带病延年就是这样哈，就见血光消灾啊。那你家里面已经有这样的人了，等于什么？天天在消灾，哎，每天都在消灾了嘛。好，那我们家里假如没有这样的人，还有一个办法什么呢？就是你收养流浪动物的话呢，哎，这个也是其次于他的这个方法，有福报的。哎，对对对，但是呢，有一点悲哀的就是说呢，就是假如我们这个今年流年不好的时候呢，流浪动物啊什么，他会先替我们挡过第一关。啊，对对，打过第一关哈，有时候有的人来看八字啊，我说你今年很凶啊，结果他也没破财，工作也很顺利，但是他哭得要死，他说我养的那个狗呢，在路上被撞死了或者干什么，哭得比人还伤心，哈，就是这种这个流浪的动物什么，他会代替主人呢，先挡过他的这个第一关了哈，那人就平安了哈。那么还有一个第三个，就是每年房子都有吉方凶方哈。那么坏运一定从某一个方向来，啊，坏运一定从某一个方向来，好。那么我们之前就告诉大家说，今年的凶方差不多都从北方来，就是不好的气什么都聚集在北方。嗯，好，我们看现在成都哈，四川呢，哎，它也是在什么，在四川的北边发生大地震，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在我们的这个房子呢，你看它正北方，这就是今年2008年，就是煞气不好的气会聚集在那边的地方，好，那这个地方要放什么自煞的东西啊？比如说这个宗教的法器呀，啊，或者是植物啊，甚至于仙人掌啊，这种这个叶子跟茎呢很粗很大的东西都没关系，它会把它在那个地方把煞气，哎，对对对，把那个煞气啊聚集在那个地方，它不会。老师，我们是在正北方的门外放呢？哎，如果在门外是更好哦，能够在。就是说，假如我们正北方的门外是我们的阳台，对不对？是，就放在阳台了。好，那实在没有办法了，是房子的这个墙的边缘，那么就在这个墙的旁边就行了。但是呢，最忌讳的就是说，这个煞方绝对不能放水，你放了水的话会把它招进门进来，哦，是很可怕的。哎，对，你只要在那边放错了。放了水会把它招进来哈，一定要放挡住它的、吸收它的气的这个东西哈。那我们观众朋友说啊，那今年在正北方，明年在哪里了？那我们要卖个关子，你要明年请对收看我们节目。好，然后还有呢，对呀，人走坏运叫什么？行善捐钱，破财也会消灾。好，那最弱的就是什么？念经持咒。好，就是啊，我什么事都不做，就在家里念经持咒啊，什么也会有帮助。就不管是校园啊，或者是住家啦，或者是哪里发生这些不安宁的事情的时候啊，就会发生神鬼大斗法。嗯，来，我们请我们的灵异主播裴姐告诉我们一则神鬼大斗法的故事。其实神鬼大斗法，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，去年在高雄县又发生一起，就是那个也是国小的校长，那他是拿那个活的兔子跟狗，男女制服各一套，在校园里面做法，人当时不是新闻炒得沸沸扬扬，意思说他怎么可以拿活的兔子跟狗去斗法，然后当时他们是把那个校长说兔子跟鸡跟狗后来都放生了啦，但其实有现场去的那个记者是说，他们看到那个鸡头的地方，为了把那个为了跟那个鬼打仗啊，他们把那个鸡头从头顶上，然后拿一把剑插下去，但妙就妙在这啦，那把剑拉起来之后，那个鸡还是活的，真的。我不知道这可能是法术的一种，但很多人都会用这种方式来跟鬼斗法。像我之前在在怎么样，在淡水那边有一个天公庙，
好，然后他那个地方是祭拜玉皇大帝的。那之前就有一个小女孩，大概七八岁而已，我们去采访的时候，她刚好被那个鬼附身。她被附身的时候，她小朋友，小朋友最不会讲谎，最不讲谎话，也不会演戏。她进来就坐在那个大庙的中间，然后女生哦，小女生，然后两腿开开的坐在正中间，哇，好飞，然后就指着所有的人。三字经哎，就是很难听的三字经，然后每一个骂，然后而且那个声音是那种四五十岁欧巴桑的声音。后来啊，那个就是神明降驾下来之后，就先指示那个庙公，我没有看过这样子的斗法方法。他拿一个很大那个以前人家装米那个米缸有没有很大一个嘛，里面先放水，放完水之后放冰块，放完冰块之后放盐巴，所以那个缸子底是很冷很冷的哦。就把一般我们看到斗舞法都是炸鬼有没有？炸鬼，他们就把那个小女孩啊放进去，冰水放到冰水里面去，就坐在中间。那你知道一般人像我，我在旁边，我拿着咪咪麦在访问他的时候，我的手碰到那个冰水池里，三分钟我都受不了，三分钟我就想起来。可是那小妹妹啊，从坐进去的那一刻，她动也不动，嘴巴也闭上了，然后安安静静的，然后她的眼睛就闭上，然后。大家就觉得，哎，现在是什么状况？然后那个神明就说，他要用那个有加持的那个水缸，把那个鬼给逼出来。然后逼出来之后，再拿一个九龙塔把那个鬼魂给收起来。然后我们就看到那小女生从她一进来，我说她做那个很粗鲁的样子啊，妈妈妈，把她丢进去，我们就觉得好冷。你一定小女生，你一定会想要起来。她没有，她就静静坐在那边，大概坐了45分钟。冻没冻死？没有，冻坏了吗？然后他醒过来的时候，他是昏，就是他状况是昏倒的。那醒来之后，他发生什么事情他都不知道。那他妈妈就告诉我们说，前一天他带这个小女生去喝人家喜酒，喝完喜酒回来之后就变这样子，所以隔天一大早喝喜酒，刚刷掉，不是丧事，是喜酒。